今天我们打算把这些石块，全都堆放在那个，摩车道前面一块地方，给它搭平。风化石还是有点重。哎呦，这个大家伙！这些全部都是用十字锹给挖起来的，它就比较大块一些。用电锤打的根本就没有这么大块的。我们现在把这块地方，这些乱石还有这些泥土全部堆放在那边去，以后这一块就比较敞亮一点。之后那边挖下来的泥土全部也堆放在那边去，可以，把它堆放平。因为到时候我们这里要用来和水泥，所以不太方便。今天一起给它清理了。当初堆在这里就是为了方便我们上面切砖的时候这些石头有用，没想到没有用反而占了地方。
全碎了。这里就清理干净了，到时候我们那个沙浆就直接在这里和，因为水那些已经全部拉下来了，都不用去提水，水泥也在这里准备好了。它这么宽，以后就不用倒压了。